这个发动机要是出现了这种抖动，你们是不是第一感觉就是这个发动机出现了缺缸？不要去检查那个高压包和那个活化塞，去检查是不是有一个缸不工作导致的这种抖动。但是这一台车出现这种抖动的原因，并不是那个高压包，也不是那个活化塞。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一台车它报的是什么故障码。这一台车它报的故障码是传感器参考电压 A 出现了断路。我们在维修这个发动机抖动的时候，如果发动机报了这种传感器参考电压 A 或者说传感器参考电压 B 这个故障码的时候，我们在维修的时候是非常复杂的，因为导致这个发动机报这种故障的原因，极有可能是传感器本身出现了问题，或者说传感器的线路出现了断掉的情况，或者说电脑板本身出现了问题。还有一个非常经典的，就是我们传感器的这个五伏电压被拉低了，导致我们发动机在运行的时候没有正常的一个五伏电，所以就会导致很多传感器它的信号会失真，所以就会出现这种发动机抖动的情况。这一台车出现这种抖动的原因，我怀疑就是这个五伏电压被拉低了。而且我们在读这一台车这个数据流的时候，我们发现有很多数据是没有的，就比如这个机油油位的传感器它是没有数据的。而且我们也发现这一台车这个节气门的角度都是没有信号的。我们在维修这个发动机 A 电路五伏电压被拉低这个故障的时候，其实方法非常简单，我们只需要找到那个 A 电路上面的那些传感器，一个一个的去拔掉那个插头。如果拔掉一个插头以后，我们来检查那个数据已经恢复了的话，那么极有可能就是那一个传感器本身出现了问题，导致了它拉低了 A 电路上面的那个五伏电压，导致了这个发动机出现了这一系列问题。这一台车，当我们把这个风板位置传感器拔掉以后，这个数据流它就已经恢复了，而且我们把车打着以后，发动机非常的平稳，一点都不抖动了。所以导致这一台车出现这种抖动的原因，就是这个风板位置传感器损坏了以后，它拉低了这一台车这个 A 电路它的五伏电压，所以就会导致这个 A 电路上面的那些传感器所有的数据都失真了，所以就会出现这种抖动的情况。这一台车我们的维修方法就是要单独更换一个这样的风板位置传感器，就可以解决这一系列的问题了。这一种故障现象在我们平时维修的过程中非常的多，一般都是这个传感器本身损坏了，或者说那条线路出现了虚接，或者说直接断掉了，或者电脑板本身出现了问题导致的这一系列故障。我们要根据我们的车的实际情况来维修来检查，就可以彻底的把这个问题解决了。我们在平时的维修过程中，并不是发动机只要出现了抖动，都是这个活化塞或者高压包或者喷油嘴出现了问题，导致的发动机某一个缸出现了缺缸引起的抖动。而我们要根据实际情况来检查我们的发动机，才能把这个车把它修好。如果你们对这种修车视频感兴趣的，你们可以帮我点个关注，我会每天给你们拍一个这样的小视频，而且主页上面已经有了500-600条了，你们可以去看一下。